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学钢管舞冲上热搜，训练内幕曝光，网友直呼太拼了。39°C高温下苦练钢管舞却戏份被剪，素颜演活形式母亲撞墙戏让人心碎，手语练到抽筋成就聋哑母亲高光一跃。赵丽颖用做了也不说的拼劲证明，真正的努力从不会白费，角色就是最好的勋章。万万没想到，国庆前夕，赵丽颖竟然会以这种词条、这样的方式蹦上热搜。昵称14是14牙的教练，近日爆出赵丽颖一段不为人知的拍戏内幕，引发大家热议。楼兰雨姐点开词条就被教练铺的训练细节戳中了。39°C的湖南株洲，没空调的训练室闷得像闷炉，她穿着能明出水的练功服，抓着钢管反复练旋转、下坠，指尖抹出红印，也只喘着气说再来一遍。可热搜热闹背后，是这段苦练戏份被向阳花全剪的遗憾。更让人意难平的是，刚公布的第38届金鸡奖提名名单里，依旧没她的名字。一边是为角色拼到极致的付出，一边是奖项陪跑的结果，不少人问她这波亏不亏？可在楼兰雨姐看来，答案早藏在她的表演里了。钢管舞白练了，教练爆料的细节，现在想起来还挺戳人。赵丽颖真人头围只有常人2/3，瘦得像片轻飘的叶子，却在钢管上硬扛着练高难度动作。和兰西亚磨合的双人舞，明明已经跳出了角色该有的宿命感，最终还是没能出现在正片里。但没了钢管舞戏份，她的表演照样有直击人心的力量。电影《向阳花》里，她演刑满释放的母亲高月香，全程素颜出镜，脸上的沧桑感像刻进去的。拉货时弯着腰，整个人快被沉重的麻袋埋住。推销东西时，笑容僵的让人看着就心疼。最绝的是那场卫生间撞墙的背影戏，听见孩子哭声的瞬间，他浑身控制不住的抽搐，明明没露正脸，却把那种走投无路的绝望演得入木三分。冯小刚说他对细节打磨到偏执，这话真没夸张，就算那些付出没被镜头捕捉，这份对角色的诚意，观众早就看在眼里了。手语练到抽筋，如果说钢管舞是隐形付出，那电影第20条里的郝秀萍，就是她用汗水换回来的勋章。为演好聋哑母亲，她不仅学手语学到指尖发麻，还主动体验感官剥夺，把自己关在黑暗里感受绝望。电影里有场天台戏，郝秀萍被恶霸逼到绝路，用手语飞速比划着控诉，眼神从卑微躲闪突然变得决绝，纵身一跃的瞬间，把底层女性的反抗演得直击人心。那一场戏让雨姐在电影院里整整哭了1分钟，心脏被揪着，喉咙被卡着，说不出一句话。这就是底层女性面对不公的绝望、挣扎和以命相搏的悲壮和抗争，狠狠戳中不少观众的心。也正是这种沉浸式表演，让赵丽颖拿下了百花奖最佳女配角。领奖时，她那句角色会在，道尽了演员的初心。武打戏不用替身，转战古装剧，赵丽颖的拼劲也没打折。拍《与凤行》时，她曾提前3个月进组练武打，吊威亚从高处摔下来也不喊停。武术指导说她比男替身还能扛她的动作戏，她的威亚太棒了，打戏特别帅气、炫，很自然。剧中沈黎闯万寿阵的戏份，她亲自完成旋转劈剑、空中翻转等高难度动作，眼神里的狠劲和灵动切换自如。这份付出换来了实打实的成绩。与凤行开播97分钟，腾讯视频热度破27000，弹幕破亿创年度纪录，还拿下抖音爆款剧集认证。豆瓣7.2分的口碑，就是观众对他最好的认可。伤疤是勋章，陪跑也是蓄力。熟悉赵丽颖的人都知道，她的拼命是刻在骨子里的。拍《陆贞传奇》时从马背上摔下来，腰伤留到现在都没好。楚乔传里有场被拖行的戏，胳膊在沙地上磨出了血，他也没喊过一句停。
这些伤疤，她从没拿出来卖过惨，反而把这些经历当成了塑造角色的养分，吃过的苦都变成了戏里的底气。这次金鸡奖提名落空，说不遗憾是假的，但就像那些被剪掉的钢管舞镜头，真正的努力从不会白费。从风吹半夏里雷厉风行的企业家，到向阳花里挣扎求生的边缘女性，她用一个又一个角色证明，85花的转型从不是靠口号喊出来的。内娱需要的从来不是营销出来的敬业，而是赵丽颖这样做了也不说的行动派。比起奖项，这份只做不说的拼劲，才是内娱最缺的宝藏吧。或许下一次，那些藏在幕后的付出，终将换成沉甸甸的奖杯。赵丽颖学钢管舞冲上热搜，瞬间点燃了无数网友的好奇心和讨论热情。消息一出，大家不约而同地将目光投向了这位一直以来以拼命三娘著称的演员。随着教练曝光的训练内幕流出，观众才真正理解赵丽颖为角色付出的决心与努力。她并不是为了学透，而是为了角色需要去挑战一项极具难度的技能。这背后折射出的不仅仅是专业精神，更是一种对艺术的敬畏与对观众的尊重。钢管舞在大众印象里常常被贴上标签，要么被视为高强度的健身项目，要么被误解为某种舞台表现。但真正的钢管舞其实对体能、柔韧度、力量的要求极高，更重要的是，它需要舞者克服心理上的恐惧感。赵丽颖选择学习这门舞蹈，其实等同于在挑战自我极限。对于一位已经站稳一线位置的女演员而言，她完全可以选择轻松路线，不必再冒险去练习这样高强度的技巧。然而，她偏偏选择了最难的道路，这种精神让人动容。训练内幕曝光后，大家看到的不仅是赵丽颖在钢管上反复摔落、反复练习的身影，还有她眼神里的坚定与不服输。教练透露，她每天的训练时间非常长，即使全身淤青也不喊苦不喊累。这样的画面让人联想到她一路走来的奋斗轨迹，从没有背景的小女孩，到如今的实力派演员，她靠的始终是笨拙但踏实的努力。这一次，她再一次用行动证明，赵丽颖不会为了捷径而放弃自我要求，她宁可多花时间多受伤，也要把角色演绎得尽善尽美。然而，这一波热搜的背后，也有不少人替赵丽颖鸣不平。有人说，她付出如此多，却在金鸡奖等重要奖项上频频陪跑，是否太亏？这种疑问其实很能代表当下观众的心情。在大家眼里，赵丽颖的努力、作品的质量，完全有资格获得更多的认可。但现实却是，她屡屡与大奖擦肩而过，这难免让人心生遗憾。但如果我们跳出奖项的角度去看，会发现赵丽颖真正赢得的，远远比一座奖杯更重要。奖项固然是对演员的一种肯定，但奖项的局限性也显而易见。它受制于评审标准、行业氛围乃至资本力量，并不能完全代表一个演员的全部价值。而赵丽颖通过钢管舞训练向我们展示的，正是一种不依赖外部荣誉的自我突破。这种突破比任何奖项都更能打动人心。网友们在讨论时也逐渐达成了共识，或许赵丽颖无缘金鸡奖令人惋惜，但她的敬业和真实努力才是最值得铭记的荣誉。她没有被外界评价左右，而是把心思放在角色和作品本身。正如她在采访中多次强调的那样，演员的职责就是尽力演好角色。当她站在钢管上挥洒汗水的瞬间，那份对表演的执着，足以胜过一切外在的光环。赵丽颖的钢管舞热搜，也为当下娱乐圈带来了一丝清醒。如今的流量环境中，不少人习惯用话题来制造热度，用包装来塑造人设，但观众真正被打动的，往往是那些真真实实的努力与汗水。赵丽颖没有喊口号，而是用青一块紫一块的伤痕告诉大家，演戏这件事，她是认真的。这种真诚，才是她能够始终立于不败之地的根本。从更大的层面来说，
赵丽颖这次的经历其实也给很多职场人带来了共鸣。她敢于接受挑战，敢于跳出舒适圈，把不可能变成可能。这正是每个普通人生活中都需要的勇气。我们或许没有机会去学钢管舞，但我们在各自的岗位上也会面临类似的困难和瓶颈。赵丽颖的精神告诉我们，不要害怕困难，不要轻易妥协，坚持下去，总有一天会迎来属于自己的突破。结尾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说，赵丽颖之所以能成为顶流，不仅仅是因为外表或运气，而是因为她背后那份不服输的信念。这一次的钢管舞热搜，虽然起点是一个娱乐话题，但最终呈现给大家的是一份发自内心的感动和敬意。它证明了演员的价值不在于多少奖项加身，而在于是否能用心演绎每一个角色，是否能给观众带来触动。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当我们在屏幕前为赵丽颖的拼劲鼓掌时，也别忘了思考，她的精神能否成为我们生活中的一种力量。或许你正在经历低谷，或许你正在面临抉择，但只要你愿意像赵丽颖那样保持初心，不惧挑战，就一定能闯出一片属于自己的天地。奖项会有遗憾，但人生不会亏待任何一个努力的人。赵丽颖的故事就是最好的证明。王一博2025破戒之年，荧幕内外三重蜕变。王一博2025破戒之年，从追风者的演技颠覆到人鱼的自毁式表演，再到赛道与舞台的双重热烈，他正把流量变燃料，烧给真正的热爱。王一博2025破戒之年，荧幕内外三重蜕变。从金融学徒到深海人鱼，赛道与舞台的终极博弈。一、角色蜕变，年代剧标杆的淬炼。雨夜，上海弄堂，青石板反着冷光。王一博饰演的魏若来攥紧账本，指尖发白。面对导师沈图南的背叛，他眼眶猩红，喉结滚动。您叫我的理想原来都是假的。双引号，声音嘶哑，像刀刮过生锈的铁。追风者2025年重播掀翻收视率，央视收视破2%，优酷单日播放1.8亿次。微表情管理颠覆过往质疑，颤抖的嘴角，抽搐的颧骨，连3白眼都成了利器。导演刘江揭秘，崩溃戏拍7条，他主动调整走位，要让影子压住半张脸，那是理想崩塌的隐喻。双引号，白玉兰奖提名落地，首位95后男主入围者，观众恍然惊醒，6年前陈情岭的蓝忘机早已脱胎换骨。2、影像实验，成耳镜头下的自毁式表演。大兴安岭零下30度，王一博扎进冰河，身体瞬间僵直。导演成耳在监视器后屏住呼吸。人鱼的痛感是物理层面的。拍完这部戏，再没任何工作能让我喊苦。双引号，跨三国取景的晦暗叙事。越南赌场的霓虹烫伤瞳孔，日本青森渔港弥漫鱼腥。青年面对诱惑的眩晕感，靠吞盐力保持清醒，剧组秘辛。成耳2度合作的选择耐人寻味，他要撕碎偶像标签，哪怕皮开肉绽。双引号，文艺片钉子户，不如说是表演的极限运动。3、跨界破壁，赛道与舞台的双重热烈。4月3日，热烈重映场爆满，黄渤勾住王一博肩膀大笑，这小子抢我饭碗。双引号，街舞少年陈硕的汗水有金属味，送外卖间细练倒立，地铁车厢模拟地板动作，亲自完成92%高难舞技。但真正的热烈在赛场轰鸣。GT 锦标赛银奖杯摆进工作室，粉丝研究圈速表比追剧还疯。别人转型怕翻车，他直接换赛道超车。双引号，商业价值，白象泡面签约当日，电商平台库存秒空。国民度与稀缺性碰撞的化学反应。王一博的排期表象乐谱，演戏是主旋律。
赛车式变奏赋，街舞式即兴 solo。双引号结语：破戒者的生存法则。2025的娱乐圈是立交桥，有人拼番位，有人赌收视。王一博在焊第三条路，把流量变燃料，烧给真正的热爱。魏若来的算盘打得噼啪响，陈硕的舞鞋磨出毛边，人鱼的血融进深海时，所有标签轰然倒塌，只剩一个赌徒，压注在角色、赛道与未命名的人生。提到王一博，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是他的多重身份：歌手、舞者、演员、赛车手。2025年对他来说，显然是一个值得被铭记的破戒之年。所谓破戒，不仅仅是跨越领域的尝试，更是一种内在心境和外在表现的全面蜕变。从荧幕内到荧幕外，从作品的厚度到生活的态度，再到公众眼中的形象认知，王一博在这一年完成了3重意义上的蜕变，而这种蜕变既是成长的必然，也是他内心坚持的最好注脚。首先从荧幕内来说，王一博在影视作品上的表现已经从新生代演员逐渐向成熟型演员转变。早期他凭借青春冷酷的外貌吸引观众，但随着经验的积累，他愈发注重角色的深度与内涵。2025年的几部作品，不论是电影还是电视剧，他都展现出截然不同的面貌。观众不再只看到俊美的外表，而是逐渐被他的眼神和表演中的细节打动。一个角色的情绪层次，一个人物的内心挣扎，都在他越来越精准的把控下被演绎的动人心弦。这种蜕变不仅仅是演技的提升，更是他作为演员对于艺术的责任感。他不再满足于合格，而是追求突破。这种态度让他的荧幕之路愈发宽广。其次，荧幕外的蜕变同样让人印象深刻。王一博一直以安静低调著称，他不善于在社交平台上喧嚣，也不愿意用过度曝光来维持热度。然而，2025年的他却展现出一种更加松弛和从容的姿态。在综艺节目中，他能以轻松幽默的方式表达自己，不再只是冷冷的高冷偶像。在公开场合，他的谈吐显得更加沉稳，言辞中透露出对生活、对工作的深思。这种从容感来源于自信，也来源于他清晰的自我定位。他早已不需要用标签来定义自己，因为他的作品和成绩已经成为最有力的证明。这种蜕变是一种心态的成长，是一个青年逐渐走向成熟男人的自然过程。再者，在公众认知层面，王一博的形象也发生了深刻变化。早些年，他总被放置在偶像的框架里，被过分强调颜值和流量。但在2025年，这样的评价逐渐被实力、专业、敬业所取代。无论是赛车赛场上的高分通过考核，还是影视项目中的出色演绎，他用实际行动打破了人们对偶像的狭隘定义。他向大众展示了，偶像也可以是专业的赛车手，可以是有厚度的演员，可以是坚持自我的梦想践行者。这种破戒打破的不仅是外界的认知，更是对青年一代的启发。不要被固有的眼光限制，只要你敢于坚持，便能开辟属于自己的道路。然而，破戒并非一蹴而就，也不是轻而易举的过程。王一博在背后的努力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多。雨夜加练赛车的画面，片场反复琢磨细节的执着，舞台上一次又一次自我超越的坚持，都是他蜕变背后的基石。这种看不见的努力才是真正塑造王一博的力量。或许很多人只看见了他光鲜亮丽的一面，却忽视了他在无数个夜晚默默付出的汗水。正因为如此，当他在2025年迎来新的高度时，那份感动才更为真切。在讨论王一博的3重蜕变时，我们也不得不反思一个问题：为什么他能一次次打破边界，而有的人却在舒适圈里停滞不前？答案或许就在于他的真于自我。他从未随波逐流去迎合大众，而是始终坚持自己认定的方向。真于梦想，
他从未因为质疑和偏见而放弃，而是用成绩回应一切。臻于态度，他对每一份工作、每一个舞台都全力以赴，从不敷衍。这种真，让他赢得了观众的信任和尊重。或许有人会说，王一博已经拥有了别人羡慕的一切：人气、颜值、才华、机会。但如果深入去看，就会发现这些不是凭空而来的，而是他在一次次蜕变中赢得的。他不是一个被动接受幸运的人，而是主动创造奇迹的践行者。2025年是他破戒的一年，但也是他积累多年后的必然结果。正如一句话所说，机会永远只留给有准备的人。王一博正是那个始终准备好，随时迎接挑战的人。到这里，我们不得不感叹，王一博的故事不仅是一个明星的成长史，更是一个青年励志的缩影。他让我们看到，年轻不是借口，困难不是阻碍，质疑也不是终点。只要你足够坚定，足够努力，就能打破一切边界，成为更好的自己。这种精神不仅属于王一博，也属于我们每一个正在为梦想奔跑的人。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也许你正处在人生的某个困境里，可能会感到迷茫、犹豫，甚至想要放弃。但请记住，蜕变往往是在最艰难的时候发生的。就像王一博一样，当你愿意坚持，当你敢于破戒，你会发现前方有无限的可能。不要害怕别人的眼光，不要停留在固有的框架里，勇敢迈出那一步，你会遇见一个全新的自己。2025年的王一博用他的3重蜕变告诉我们，破戒不是终点，而是新的起点。未来的道路上，他还会迎来更多的挑战与机会，而我们也将见证他更多的奇迹。愿每一位观众都能从他的故事中获得力量，在自己的人生舞台上也能书写属于自己的破戒之年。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